赢了不用给钱，输了这台车留下。保时捷，奔驰，哎，赢了啊 ！Yes， 水温高是吧？对，地上有滩水。这个车呢，其实10来万公里，很多一些连接的水管老化出现这种情况。现在换的主要是2个上水管和下水管，它直接断掉了，所以你根本没法开。出现这种情况很麻烦，车子开不了。这个车呢，其实平常开都 OK。这个漏水的问题呢，基本上就是那些水管还有节温器、水泵这些地方出现渗水或者漏水。水管基本上10来万公里，这一套全部轮一遍的。哦，哎，不是这个漏就那个漏。大哥从哪边过来？拖车过来啊！拖车你是从哪个镇？东莞哪个镇？了不啊？附近是吧？对啊，在这边做什么？做工厂。工厂，大哥，你这工厂，你这是搞工厂的，你这搞园区的，我就相信。现在好搞吗？不太好搞。不太好搞，那我看你挺滋润的嘛。啊，我还知道从哪里了解我们的？啊，天天看你说啊。是不是啊？对啊。选择注解就是选择专业靠谱。对，好吧。是。你这胡子怎么留的？教我一下。我经常打理。啊，要搞点摸式梳一下，搞定了，等一下交车就行了。他应该剪出来了啊，剪出来效果不太好是吧？平常开这个车多了吧？对对对。奔驰，这个是混动的。奔驰这个好开还是这个好开？开的话肯定是马 K 好开，马 K 都比它快。有空来喝茶，兄弟，还没有人，我跟你说，这啊，里面有东西，我早就看出来了。以前开健身房。话说你这气质应该卧推200多斤没问题吧？200斤吧，100公斤，你瘦了。我刚才说这个话就把肚子收起来了，我正常是这样子啊。我180了。你有180啊？你要不试一下，搬一下手链，赢了不用给钱，保时捷，输了这台车留下。奔驰秒杀，来，那这样子我们先讲讲规则啊。哎，赢了啊 ！Yes， 真来香，我等一下坚持不了2秒钟，看我能坚持3秒算我赢，好不好？好，sorry。你跑啊！我天哪！回家去了。快出去了你！奔驰。保时捷，你要想奔驰，你要想保时捷，你去哪呀，大哥？回桌子上呀！